你知道饭店解腻必备的泡萝卜是怎样做的吗？很多人吃了一次想二次，其实它的做法很简单。王嫂送的大白萝卜先切成小段，再切成条状，然后加1勺盐、1勺白糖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出水分，再用凉白开清洗一遍。每天分享一道美食小技巧，要是你的手机还有电，麻烦你帮我点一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嘛，非常感谢。再加姜片、小米辣、泡椒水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1碗这个自然发酵的红醋。红醋相比白醋，口感会有回甘，它不含任何色素，吃起来也非常的放心。不管你是泡萝卜还是黄瓜莴笋，既能提色又能提味，做出来跟饭店一样好吃。再倒入雪碧没过萝卜，盖上盖子腌制1个晚上就可以开吃。这样做出来的萝卜非常的脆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去试一试。